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小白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粉熊。好，今天呢是应广大粉丝的要求，我跟我的隔壁老王做一期吃播。为什么吃呢？吃零食呢可以缓解压力，也可以缓解情绪。我们这个疫情已经有大半年了，很多人基本上是都没有出过门的。那其实有时候呢，看电视的时候稍微吃一点零食呢，也是对我们来说还是有点好处的。那今天呢，隔壁老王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的零食，包括我身上穿的这件衣服都是隔壁老王赞助的。你说隔壁老王有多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废话少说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吃吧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从第一个开始，老王，你推荐你最喜欢吃的干货哪一个？哦，这个，乐事的山药薄片，它是黄瓜味的，特别的清新，然后比一般的薯片更好吃。打开吧，你一边说一边开吧。OK， 这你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对，今天下午饿了，我今天下午只喝了粥，我没有吃其他东西。我都没吃晚饭呢。我们就在等着吃这一桌子的东西。你先闻一下味道。哎，很清香，是吧？啊，很清香，特别好，很清香，特别香。倒出来。倒出来，倒在杯子里哈。好，吃了，开吃。很特别，这个很好吃。哎，这很好吃，对吧？给大家看看屏幕这个东西，乐事类似的，这个只有在亚米网上有卖，是不是？应该别的地方也会有，大家可以搜一下。看这个，这样还有黄瓜，是不是？黄瓜味，对。哦，这个真的很好吃哎，是吧？这个比我平时就是追剧的时候就啃。哎，真的好吃，这个真的好吃，是吧？没骗你吧？好吃，我这些吃的都是我的心得体会啊，吃了很多，是不是？一茬又一茬选出来的这些，就选出来，这个真的很好吃，而且我觉得它这个还有个什么好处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片儿其实不是很大的，看一下哈，小小的，其实不是很大的。那这个呢，其实，说来惭愧啊，我整天跟大家讲说少吃，真的很惭愧。可是呢，少吃呢，其中有一个小 trick 就是。你吃小片儿的，还有一个 trick 就是用左手吃，这样吃的频率会慢一点。哦，对，这倒学会了哈。对，废话少说，再吃两个啊。右手，哎，怎么换成左手了呢？因为真的很好吃。被抓包了，抓包了。说来惭愧，不过真的很好吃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推荐，难怪是第一个呢，我觉得很推荐。好的。好，我们来第二个。第二个是这个咸蛋黄糯米锅巴。又是这个我是每次都会买的，因为它经常断货。对，然后这个真的是超好吃。OK， 那现在尝一下吧，打开，耶！它这个包装你看特别好，是这样子拉的。是拉开的，所以就是。而且它如果你吃不完，它还可以再封起来。你怎么拉半天还没拉开？因为我没有力气。你怎么回事？因为没有吃晚饭吗？真是。哎呦，超模果然是超模啊，力气足够大啊！哇，这是这样子的耶，拉开是这样子的，对，很有意思。你看它还可以封起来，是不是特别好？Sorry， 我真的很想尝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咸蛋黄这个很有意思哈。被你拉破了，我先尝了啊。赶快吃。好吃吗？好吃哎。是这样子的。老王，你怎么吃到这么多好吃？你最近到底吃了多少？有没有称过体重？你看我坏不坏？这真的不错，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。真的好吃。其实我吃了也没怎么胖，其实啊，因为我都有运动。不要一下子把一桌子上吃光就可以，其实偶尔的吃一吃。零食我觉得尤其是现在这种状况下，你不要吃太多，但是呢缓解一下情绪上的压力。今天刚好有个朋友他送女儿来芝大上学，女儿喜欢吃亚洲的零食，他今天开车去曼哈顿，他在纽约啊，开车去曼哈顿去日本超市给他女儿买了零食寄过来。那我们今天这个活动，我们今天这个视频之后呢，希望就说有类似需求的朋友们和小朋友们可以知道去哪里买，是在哪里？亚米网，对，亚米网上。
今天这个视频不是亚米网赞助的，今天这个视频是完全由隔壁老王赞助的。对，真的是吃货中的吃货赞助的，所以大家完全可以就是说非常信赖，真的蛮好吃的，蛮好吃的。所以大家可以去找到，可以去订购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事情。大家可以网上搜一下，就是。应该是很多的网站或者是超市可能都会有，亚洲超市或者是韩国超市啊，这些可能都会有。哎呦，怎么回事？有点干。哎呦，您老人家，要不要来一杯奶茶？来开一个，口干舌燥的，你要哪一个？哎，这两个不一样吗？对，这是2个口味的，一个是港式牛乳茶，一个是丝袜奶茶，好像感觉丝袜奶茶比较适合你。丝袜奶茶，谁起的名字啊？看这个是香港的，所以港式的这个应该是 original 口味的，丝袜奶茶应该是有一点点 sexy 的。上丝袜，来，给你来蓝方圆，这个是我喝了很多奶茶之后，我觉得这个奶茶不太甜，也不腻，所以我推荐这个。对，其实我觉得奶茶太甜了，它那种太甜了，基本上就是说，我觉得我喝这个，对，这要打开吗？直接塞进去。这个直接塞的特别方便，这个。哦，哎呀，我觉得老王这个真的是，你看它这个管子也是贴在这里的，这种奶茶贵不贵啊？还行，不是特别贵啊。老王是经常买爱马仕的，你们知不知道？所以什么东西对他来讲他都不贵，但是我想奶茶应该大家都可以负担得起哈，尤其是不是特别甜的奶茶，我觉得 OK 的。我今天是不让我喝吗？为什么他气管出不来呢？哦，好可怜呢，看着杰尼在喝。真的好喝是吗？给你一个杯子。好的。倒出来喝。好。还是需要喝一点的哈，我觉得不管什么时候。我们这会儿弄这个奶茶，待会儿能睡着不？可以。万一睡不着，我可以找你吗？可以，我们可以聊聊天呢。知心姐姐。我的意思是我可不可以为你索赔？聊天，大半晚谁跟你聊天？真是搞笑。我喝这个吧，我喝这个吧。可以，你喝这个吧。这个是纯真的蓝莓味的酸奶。酸奶，对，蛮不错的。呀，我今天怎么回事？吸管呢？那你当时买的时候，它是一大包吗？还是说就一个一个单独装的？它是这样的，它这个网上可以单独一个一个买，然后也可以买一整盒的那种。OK， 那其实很好，特别方便。那真的很好，因为我知道说有的酸奶你要买就得买好多，我觉得就你也不知道它好不好喝嘛，对，不知道好不好喝，所以我就是一开始我就会一个一个买，每个品种都买齐了之后，然后试吃哪个比较好吃，那以后我就囤哪一些。OK， 好的，那我们把这个，你也把这个倒进来，你可以用这个把它捅破，然后倒到这里面试一下。谁在给我打电话？这是你闻一下，是吧？对，蓝莓味特别重哈，你要不要喝一点？喝一点。好，我们俩都尝一下哈。尝。因为确实也是希望。这你看，这个是很浓稠的。Oh my god！ 对吧？这是真正的很浓稠的酸奶，它不是那种稀的。好喝吗？还蛮好喝的耶。是吧？还蛮好喝的。它跟我们在超市里面买的那种普通的酸奶味道不是特别的一样，它还有那种小丁丁，有点像是果肉或者是啫喱的那种小东西哈。有点 texture。对我老人家比较干，我还是喝这个。像我平常喝这种酸奶，然后我就会放一些麦片呐这些，然后一些 nuts 在里面，然后这样的话可以当一个早饭。对，或者煮个鸡蛋加个这个酸奶，我觉得也蛮不错的。对。哇，怎么回事？好了，老王给我们介绍下一个好吃的，一定要干货。干货。这个是蜀道香的香辣山药片。大家都知道山药是特别营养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做成这个也是不错的。你就不要再说什么营养了，就既然都已经吃零食，没有营养。来，直接你先吃啊，好不好吃哈？来看一下，我们检验一下，今天检验要把这个。先闻一下味道。是有山药味，对吧？是吧？而且它这个味道是。有点像，是不是那种四川的这种麻辣的这种这种味道哈，感觉很开胃。你吃一个。真的，很开胃。而且很清脆，对不对？
哎，我觉得这个可以喝啤酒吃的。反正我是追剧达人，我每次追剧我都会吃啃一点。你追一个剧能吃多少？我觉得可能半包吧，我不会吃一整包，因为一整包太多了，吃不下哈。你是半夜吃吗？没有半夜，没有半夜。哦，那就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OK， 那这个其实这个山药片真的蛮好吃的，对吧？它跟我们第一个吃的那个山药片，就是青瓜的那个有点不太一样，就是青瓜的那个吃起来非常的清爽，然后这个呢吃起来非常的给力，不一样的感觉。那其实就看你想吃什么样的山药片，你想吃特别给力的、辣的、有滋有味的，还是说想要清香一点？清香那个其实吃起来有滋有味，感觉就是。那这个呢是川菜，那个呢是粤菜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对，这个评价不错不错。我还是吃货嘛。好，我们现在下一个是什么？下一个。好，我们这个把它吃过了就把它放过去。好，下一个再重口味的叫咔嚓咔嚓。什么咔嚓？海盐柚子味，海盐柚子味的这个，要不要试一下？试一下。它这个上面写着给节奏加点料。OK， 要不要试一下？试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从来没有吃过这种东西，就是海盐又是柚子的。对，我不知道这是葫芦里面卖的什么药，你打开给我们看看。小王子牌。这个隔壁老王就是喜欢搞这种。又清新吧，然后又有点花样的这种。闻一下味道。啊，可以，是吧？啊，不一样，不一样的感觉啊。再来一个。它感觉是那种花卷呢。哦，真的哦。是吧？有点像我们吃的那个海螺的那种。对。然后又是花卷，那我先吃了。要咔哧咔哧的吃起来。是不是一定要咔哧咔哧？口感非常的好。你看。它就是咔哧咔哧味道，是吧？对，口感非常的好。它吃上去声音真的是咔哧咔哧，对吧？对，是。而且我觉得它的口感真的非常好，很酥，非常的酥，不是那么的脆，但是它真的是酥，然后它的味道是从酥里面来的，蛮不错的。你先品尝它有那个海盐的味道，是吧？然后最后余味是柚子味。有柚子味吗？有，忘了有柚子味吗？你要感觉，大家去尝一尝有没有柚子味。我是没有感觉到柚子味哈，但是我觉得有。你说有这个？来，再吃一个，回味。不过就是真的挺好吃的，好，下一个隔壁老王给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这个是乐事跟五芳斋联合推出的咸蛋黄肉粽味的薯片，到底好不好吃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这是什么奇怪组合？好，我们迫不及待来吃一下啊！打开尝一下，这个东西都是要尝的嘛，对不对？吃的东西一定要尝的。不尝怎么知道呢？对吧？对，说不定它的。你这个挺有意思的，乐事这个公司，我有个朋友在百事可乐工作，他就说这个百事可乐每年会出好多 ，Pepsi 每年会出好多口味的这种薯片，各种东西。但是呢，这种东西一般在美国的超市一般买不到的，但是在亚洲超市可以买得到。对，在中国很多，台湾很多。就是说它有不同的这种渠道，所以我们买到的就是从亚明网，你是从亚明网买的吧？对。就是说它其实还是一个中国的一个产品的一个渠道。那它是在哪儿生产的？可以看一下。你看它是不是在广州生产的？上海生产的？它这个是出口的，它所以只写到中国。对，所以它其实它的公司是在美国，然后呢，它是在中国的工厂生产的，中国的百事的工厂生产的，然后呢又把它出口到了美国，因为它这是一个乐事。对，乐事啊，是乐事吗？乐事类似，不是 Pepsi 吗？不是，乐事类似。看一下是不是？它是不是 Pepsi 这家公司的？不是 Pepsi。是百事的呀。是百事啊。对，它是百事，它是百事旗下的一个牌子。哎呦，我赢了，好开心啊！好吧。因为我有个朋友是在这里工作的，他跟我讲起来这个事情，我就知道说他们经常会吃一些海外其他地方的一些产品，所以他们觉得还蛮好吃的。对。据说印度还有咖喱口味的呀，是什么的。我咖喱没吃过，我吃过它番茄味跟黄瓜味，特别好吃。OK， 好，那行，我们尝一下粽子味尝一下啊，太搞笑了。
哎，不一样的感受哎。是吧？肉粽味好香啊！真的挺好吃的。哦，都吃了吧？哎，真的蛮好吃的。它这个是咸蛋黄肉粽，它是咸蛋黄，能吃出来咸蛋黄的味道。然后呢，我不知道它这个肉粽的味道是怎么放到这个薯片里面的。它的确能吃出来糯米的那种感觉哈，糯米的那种香味儿来，但是薯片上面怎么会有糯米的香味儿呢？不知道，真不知道，没研究过。但真的蛮好吃的，蛮好吃的。我是吧再吃一个，再吃一个，真的蛮好吃的。是吧？今天的各种味道都不一样哈。每个是很好吃吧？每一种。它的确做出来这种味道了，就是我觉得这是一种很奇怪的组合，但是它的确做出了这种味道了，而且不难吃，特别好吃，对吧？挺好吃的，挺好吃的。我觉得这种东西其实非常 creative。哦，你在干嘛？又发生事故了 ，lock 起来，发生事故。是往下还是往上？往下，往下。我们的桌子，好了好了，可以了，lock 起来好吗 ？lock 一下。这个就是高科技嘛，高科技，高科技啊！没办法，我们家的高科技比较多，老王不太适应。好了，我们这个结束了，开始下一个女产品。下一个也是薯片。这个是不是来自中国的哈？这个薯片是韩国的。哦，韩国薯片。这个是我最喜欢吃的一个韩国的那个薯片。哦，它是那种空心的那种。OK 土豆。OK 土豆。OK 土豆。OK。好，我们再拿一个杯子吧。好的。这个是太好吃了，简直是我就是吃上瘾了。你这追了多少剧啊？这个看韩剧的时候。这是看韩剧的时候。好 ，OK， 来一点，来尝一下哈。尝一下啊。看看韩国人的薯片是怎么样啊？这薯条。哦，这算是薯条，薯条对。但我们今天其实空心的哈，都好像都是膨化食品，对不对？哎，真的也可以看到哎。不错。我在想 ，Jenny 自从拍了这期之后，就一直在吃。完了，她的瘦身群。我瘦身群瞬间被拍死。我自己有一个微信群哈，200来号人，每天带着大家瘦身啊，每天监督大家美容啊，养生啊，美容养生，不要吃零食。经常跟大家讲，你不要吃。然后今天呢，被老王诱惑了，然后吃了这么一顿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今天晚上吃完之后呢，我只字不提。没有人会知道这个事情。他们想知道得看我的视频，这样的我就有点击率。太坏了这个。好，我们继续啊，继续看我们下一个是什么产品呢？好了，好，1、2、3。老师们都已想不起，猜不出问题的你。我也是偶尔幻想片，才想起同桌的你。谁去了多愁善感的你？谁去？还要再来一次。谁看了你的日记？谁把你的长发盘起？谁给你做的嫁衣？你说吃什么？好，下面我们来一个重口味的。香辣鸭脖。哪里来的？哪里来的？湖南。哦，湖南的。湖南。哎，上面写着蜀稻香哎。这个也是蜀稻香的牌子叫释放味蕾，尽享辣爽。黑麻、黑辣、黑爽、黑巴适。不是这样念的。黑麻、黑辣、黑爽、黑巴适。打开尝尝。你这个厉害，打开尝尝。黑巴适。哦，它这个很好哎，是吧？你看这个，真的不错哎，对吧？单独包装啊，单独包装，不会说吃什么东西吃一会儿脏啊，主要是说你又干了呀，或怎么样，一个吃没有吃完，你下次还可以再吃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看这个，我觉得真的很贴心啊，我特别喜欢这种单独包装。今天可以吃吗？可以吃吧，可以吃哈。
我们你的淑女形象呢？我们特地放了纸巾擦手的。好，我们来啃鸭脖了。今天是，其实要不要来点酒啊？下次哈，老酒吧。下次酒呢？你不要假装了，我们这里是水好不好？真是的，先喝口水。太搞笑，来老酒。老酒，眯一下。好香啊！是吗？香。所以说这个一定要尝一尝，这个太方便了，这。哎，还有是辣的耶。那这个是湖南菜都辣的。哎，好吃啊！我觉得喝点酒啊，味道特别好。喝点啤酒啊，它后味是辣辣的，特别香。很辣很香。这个正宗吧。然后它应该有放腐乳，有一点点腐乳的味道，然后带进去这种辣味儿。然后呢，是这种卤味儿里面的辣的这种味道非常好。很多人不是讲说是不想说吃胖。但是呢，又想说是吃的时间长一点，有滋有味。我觉得鸭脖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东西，慢慢啃。对，慢慢啃。你要追剧啊、喝酒啊什么的，吃点鸭脖啊、鸡爪啊这类的小东西，我觉得其实蛮好。它不会真的不会让你长胖的。而且我觉得，而且像这种比那种大包装的要好，因为它你可以吃2个、吃3个就随便你，然后你不吃就放起来就好了，也不会坏掉。对的。除了追剧之外，什么时候我们还吃鸭脖？喝酒嘛，就喝酒哈。聊天喝酒。对啊，心情不好的时候吃一点。就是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吃一袋。吃一袋啊！心情好的时候也吃一袋啊。这个我觉得零食吧，真的是缓解全人类的压力。真的没得说，因为一边吃吧，一边喝点酒啊。聊聊天呐什么的，我觉得真的感觉还蛮好的哈。你要是前2天来，我们家国庆节啊，还有这个中秋节就有的吃了。因为我一直整这批货呢。它大概，它这个网站大概1个星期左右吧就会到，还不错。1个星期？从哪里寄出来？好像是加州那边吧。你可以看到这个，在加州那边，你猜一下。它这里可以看得到的，湖南省乡八嘴食品有限公司，湖南省长沙市。长沙，它没有写是哪里进口的，它可能是进口信息放在大包装上面了。它给我们的是这个信息，有的是进口信息有在这个上面有说的，对，在盒子上或者怎么着。对，它有的是加州的呀，或哪里，或者是New Jersey进过来的，都可以看得到的。这个真的很好吃哈。蛮好吃的。然后这个鸭脖，我觉得它比较好的一点就是说，它带辣味儿的，但辣味儿它可以提升人的这个，让这个味蕾就叫醒你的味蕾嘛。还是蛮不错的。哎呀，这个好辣！我们来一杯酸奶。好，来酸奶上酸奶。酸奶哈，哎，今天老王拿了好多个，好多酸奶，你看有最喜欢的是哪一个？这个小蛮腰，还有安慕希的，还有这个是花果轻乳。小蛮腰。这个国内就是好多代言，什么亲你呀，知道吧？青春有你啊。不知道。还有这个啊，都是各大那种选秀节目这种大赞助商来的。OK， 你就挑一个最好吃的最好喝的拿出来吧，咱都吃不下太多东西了。你挑的这个安慕希，我觉得这个味道真的是，我喝了安慕希的所有的它的口味，然后它这个口味呢是满上芒果百香味，芒果百香，这个 OK 特别特别好。来2个杯子，先晃一晃。哎，它的包装特别方便。又撕半天是吧？不用撕半天。哎呀，还好我有力气。OK， 你看，就吃了东西跟没吃东西是不一样的，而且吃了东西有力气。刚才我都没力气了。对，第一个没打开。哎呦，你看它这个，它有果肉的，特别大。这给我的。哎呦，老王真好。怎么样，纯不纯？好喝吗？是你的手机在响吗？你的吧。你的，我的手机不响的。怎么样？很不错啊。它这个没冰，它如果冰一下的话，可能会更好喝。OK， 叫等会先。哎呦，你看人家这名字起得多好，
高端畅饮系列，高端有意思哈。哎，这竟然还是清真的。清真，你知道清真什么意思吗？我知道啊。哦，那就好。不是清真寺啊。高端畅饮系列，哎，这是哪一家的？这是哪一家乳制品公司的？伊利的。伊利的。这个超级好，希腊风味。还有它那个，你看，巴氏杀菌热处理风味。这个特别棒，特别棒。OK， 好喝吧？好喝，好喝。哦，它下面这个果肉还没给你弄出来。哦，还有果肉的。里面果肉一颗一颗的，特别大。OK。再给你倒。这一罐得多少钱呢？好像1块多、2块多，1块多、2块多吧。哦，是吗？不是很便宜，不是很贵啊。对吧？都倒，都喝了啊。都喝了。都喝了啊。不错的耶。好喝吗？碰一个啊！干杯，干杯！花好月圆啊，咱们就算是迟到的中秋哈。来，我们两个其实预谋这个吃播这个节目已经有一阵子了。这个叫什么？隔壁老王啊，隔壁老王一直在跟我叨，哎呦，我买这个可好吃，我买那个可好吃了，然后就跟我说这个说那个。然后呢，前段时间有一天呢下午，竟然还说。我开车到你们家附近来，我给你照一点东西来，然后就给我空投了一些零食过来。这有人喜欢吃好吃的吧？喜欢到这种程度，就是说我不惜万里，我要开车，我给你空投过去，你一定要吃到。然后呢，他也觉得说我经常跟人说你不要吃这个，不要吃那个，他觉得呢让我吃到了呢，他其实是有种满足感的。我觉得被你发现了，对，我发现了。其实这也蛮有意思的哈，因为我觉得说这个疫情当中呢，很多时候其实大家都非常 isolated， 就是说每个人都在自己的家里面。我们通常都是通过一些短信啊、手机啊或者什么的打电话，其实打电话很少，很多都是微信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然后最近微信又发生了那么大的事情，担心大家好担心，好焦虑的。担心微信把我们给 cut 断掉了，完了。对呀，然后后来我们都是靠微信活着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对呀，然后后来。我就觉得说，其实做一个吃播吧，跟大家聊聊天啊什么的，吃东西，可能就说情绪上缓解一下，而且分享一些好吃的吧。哎，你还有其他的什么好吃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吗？我们也吃不了这么多东西了，但是太多了，特别好吃的，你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我觉得是这样子，你看我平时不怎么吃零食，但是呢，其实作为一个正常人类，我们是有吃正常的女人啊，正常人类啊，正常女人。我们是有吃零食的这个需求的，所以我觉得就是时不时的让自己有一点点小确幸，稍微满足一下，不要吃太多，但是稍微满足一下，我觉得其实是 allowable 的，是可行的。所以呢，有时候对自己也不要太苛刻，尤其是这种状况下，对不对？所以对，跟我们介绍一下吧。好的，那下面的在前面呢，我们都是说了一些零食啊、薯片啊这种之类的哈，然后呢，下面呢我就介绍一个牌子，它特别有营养的，然后是个网红，网红谁都知道呀，李子柒耶，然后它的包装特别好看，它这个是豆浆，而且它这个豆浆呢是7种不同的味道，然后1个星期每天就是可以吃1种味道，就特别好，而且它这个特别有营养。然后它出了一些产品，一系列的产品，一系列的产品，什么螺蛳粉啊，各种各样的什么都有，什么火锅、自热火锅之类的。然后它这个呢是那个7彩豆浆，然后有7种不同的味道，然后每个星期呢可以，不是每个星期，每1个星期每天它可以吃1种味道，然后特别有意思。然后我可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吧？虽然我们吃不下了啊，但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到底是不是7彩的，它的颜值到底有多高呢？我们现在，哎，这个你别看哈，中国的这些零食啊，它这个包装都是做的非常的好，精美的。对，尤其是我们这个隔壁老王吧，看包装就能买很多东西。我基本上都是看颜值的。对，看颜值的。你看这个。哦哟，哎呦，真的是看一下，我们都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看这个。来，我们都打开来吧。哎呦，抓都抓不上，来，有这么爱？哎，看一下。哎，真的。看一下。哎，这还有，这是绿豆的吗？哪一个？是好像是这是抹茶的，抹茶味的。我最爱抹茶了。
抹茶味特别好，特别好喝。它好像是速溶的，它这种颗粒是速溶的。对，还有蓝莓，它这个它用点热水，然后搅拌，然后就它而且没有那种粉末，它搅拌完了它就很均匀。还有这是蓝莓的，还有什么味呢？黑豆哈，还有原味的，还有紫薯是不是？你看哪一个紫薯？对，还有覆盆味，这个很不错。覆盆味的这个很不错。我最喜欢喝的是紫薯，还有抹茶，这两个。这两个。好的，那这个就送给 Jenny 了。拿着，我经常会有这种，拿着啊，拿着，来，都给我了，都给你了。好，还有这个我真的是，之前呢我就是自己煮红糖，红糖姜茶，那就是特别不方便，因为最近也太忙了，我每天都有课嘛，大家也知道我现在在给小孩子啊，给成人上网课，对，所以呢就特别忙，所以就没时间煮啊。然后，我平常都是每个月都会喝一下那个。我们老王在 YouTube 上面有教小孩子唱歌，我还跟着唱过2次，觉得不错的。大家有机会可以听一下，我会把这个链接放在下面，就是怎么样让自己唱歌呢？就是说提气啊什么的，我觉得还蛮好的。然后继续。继续这个。插话了哈，这个呢，对，就是女孩子来说呢，就是身体会特别好，特别有用，帮助。那它这个呢，红糖姜茶也特别方便。再继续打开，我们看看哈，看看它这个颜值也太高了。这个是一样的吗？还是不一样的？一样的。我们1人1盒。1人1盒。1人1盒。我就每次生活就是这么的好，每次买东西就想到 Jenny， 我给她买一份，感动吗？我跟你讲吧，是这样子的，同学们，你要在正确的时间遇到正确的人。有隔壁老王就是这样的，在正确的时间，就这个疫情的期间，遇到了这么一个爱吃零食的人，他时不时就给你空投啊，给你送啊什么的。哎呦，这个真的是太贴心了，同学们，交友的时候，交友谨慎，不是谨慎哈，交友谨慎要注意看，遇到好人啊，就注意看这种吃货吧。吃货一定是可交的朋友，真的。如果一个人他真的是吃货，比较 reliable， 因为他爱吃，不一定哦，吃货他自己吃，他不想着别人的。这样子是吧？那你能想到我很开心。对。好，我们继续了。这个。来，这个红糖姜茶，你看这个颜值高吧？里面好不好嘛？很好喝，我喝了，这些都是我全部都吃过的东西。OK， 会不会变胖？不会啊，不会。好吧，我试一下，我给大家试一下啊。对，你试验一下啊。OK。但是它的 ingredients 真的只有4种，我一般都会看它的成分哈，它的 ingredients 就是红糖。还有一个砂糖，还有一个 ginger 就是姜，还有一个就是 honey 就是就这些。honey 是什么来着？蜂蜜，对，就这4个。所以它的成分就很少，它就是用原来的就是原汁原味的这种做出来的，对，特别好。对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值得一试啊。然后就是你就每一次就1包嘛，就特别方便，是吧？而且你这种随身携带也可以。你有没有看？大家有没有看到它撕的这个地方有一个口子，这个撕的特别方便。就是这样子，我先稍微撕一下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给大家撕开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我觉得真的很方便，是吧？你看，就这样子，还蛮方便的对，很方便，而且味道也很好，不是那种特别甜，然后它姜味也挺足的。而且我觉得吧，这种东西红糖姜茶这种，在女生来例假来月经的那几天，尤其是这种秋冬的时间啊，又比较阴、比较潮的，就比较湿的这种，喝这个，尤其是大清早哈，大清早早上喝一杯热乎乎的，我建议大家早上喝一杯就特别好。它很通气，然后呢，就说。你要出门前啊，喝一点什么，身上就是暖暖的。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蛮好的，对，像我们北方这种地方，对，像芝加哥就特别的冷，就是比较适合。这个喝了之后，整个身体就热乎乎的，就特别好。对，应该的。我觉得这是养生的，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东西。还有没有其他的？哎呀，好像没有嘞。没有啦。没有啦。这么快，我们这个晚上这么快就结束了吗？这么快就结束了吗？对呀，
好像还不是很尽兴哈。啊，不是很尽兴。那如果大家给我们多一点点赞，多一点关注的话，我们呢就下次再介绍给大家。对，下次再介绍。对，我们隔壁老王是这样子的，他定期的一直在尝试新的产品。其实就像我一直在尝试新的护肤品啊、按摩啊、各种这些美容美发这些东西一样，我们的隔壁老王一直在关注新的零食。一直在关注新的好吃的，只要是有好评，说是这个东西特别好吃，隔壁老王马上 order， 火速 order， 然后马上检查去吃。如果觉得好吃，马上告诉我。那如果说大家喜欢的话，记得点赞订阅，也在留言区告诉我们你喜欢这样的内容，我们会定期做一次吃播。就是每次我们隔壁老王吃到什么特别好吃的，积累到差不多有一桌子的时候，我们就做一个吃播，不管是从什么地方不管对，不管什么地方的，不管哪个国家的或者哪一种吃的。不管是亚米网也好，Costco 也好，我们回头可以做一期 Costco， 因为大家都在 Costco 买东西，对不对？对 Costco 真的有很多对，很多好吃的。如果大家就说特别喜欢这类我们这个内容的话，记得一定要跟我们讲，一定要跟我们反馈，然后我们会继续做下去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吃播就到这里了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感谢隔壁老王，别谢，好开心啊！好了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